如果你认为非洲国家都是脏乱差，那你就错了，因为来了卢旺达就会被啪啪打脸。这里没有脏乱差的环境，没有炎热的高温，更没有混乱的治安，它是一个彻彻底底把一手烂牌打到王炸的国家。今天就让球哥带大家了解了解。卢旺达是非洲中部的一个国家，与坦桑尼亚、布隆迪、刚果金和乌干达相邻，境内有很多山，所以有着千秋之国的称谓。卢旺达的国土面积26338平方千米，人口约有1300万人。据数据显示，去年卢旺达的人均 GDP 只有850美元。不过这几年，卢旺达是非洲国家里面增长较快的了，平均年增长率也超过了6%。但是说到底，卢旺达还是一个不发达的国家，资源匮乏，人们工作散漫，但是好的治安不错，民风也很淳朴，当地非常注重环保，干净整洁，当地人对待中国人更是亲切。如果选择在那里生活，压力应该不会太大。不过卢旺达当地的工人工资真的非常低，普通人一个月的工资还没有800。但是卢旺达的城市规划非常棒，一栋栋整洁的建筑整齐排列着，基础设施完善，绿化极好，首都基加利也成为了大大小小国际会议的举办地。走在基加利的大街小巷，虽然这里的繁华程度赶不上国内的小县城，但是论干净整洁，国内的一些大城市可能都比不上。卢旺达的天气并不像非洲国家那般燥热，由于这里多山和高原，全年温度在22到27度，每年只有旱季和雨季，平常穿个短袖衬衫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带你聊聊卢旺达国内的一些基本情况。他们国家的人没有坦诚相对的空间，如果他们不喜欢你身边发生的事情，那他就会把它藏在心里，哪怕是对家人和亲密的朋友。而且卢旺达的人很要面子，坚决不接受小费，但是他们很愿意帮助别人。来到这儿你就会发现，卢旺达还是一个对女性友好的国家，女性拥有很高的政治地位，有1/3的部长由女性担任，有超过50%的议员也是女性。卢旺达对性别平等程度位列世界前10之列。卢旺达人比较热情，当地人见面除了问候之外，还会拥抱贴一下脸颊，在这里很少会出现宰客的现象。没有商贩因为谈不拢价格而产生纠纷，也没有司机会绕路多收钱，这里没有人会因为你不是本地人就故意多要钱。卢旺达的交通工具只有2种，摩托车和自行车。自行车的起步价是8毛钱，还是那种28大杠自行车，像国内的凤凰牌28大杠能在那边卖1000元左右。卢旺达的摩托车几乎都是印度品牌，一辆摩托车能在那边卖10000元左右，起步价呢也是3块钱左右。坐摩托车也很安全，因为强制一人一头盔。当地人最擅长的就是烧烤，烤羊排、烤虾、烤鸡都很不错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卢旺达的香蕉酒虽然带一点酸味，却十分清凉爽口。卢旺达的咖啡也很不错，可以用青草香气来形容，因为带有热带气候的特色。这种咖啡有着水果的甜美口感之外，同时还能让人品尝出清爽、明朗和新鲜的感觉。除了这些，你还知道卢旺达有哪些鲜为人知的冷知识吗？他们境内人口最少的就是中桑族，只有20000人左右，世代生活在大山里。正因为如此，几十年前那场大屠杀并没有殃及到他们。这个民族至今仍保留着原始生活状态，是纯粹的母系社会，后代都只知其母不知其父。由于森林里潮湿闷热，这里的人大多不穿衣服，只用块布简单的遮挡一下隐色部位就行。卢旺达的水呢，不仅不好喝，而且还不干净，当地的村民因此直接喝河里的水，据说喝了一杯水管里的水就会开始闹肚子。在这边喝水做饭最好买桶装饮用水。还有就是卢旺达茶叶，虽然卢旺达种植茶叶的历史并不长，但是由于其气候土壤等因素，其所产的茶叶品质优良，被认为是非洲最好的茶叶之一，在国际市场上颇受欢迎。贫穷和战乱是非洲的象征，但卢旺达却是出淤泥而不染。最近几十年国家社会稳定，经济持续快速增长，特别是首都基加利被认为是非洲最安全的首都，成为非洲历史上第一个获得联合国人居奖的非洲城市。好了，这就是卢旺达的基本情况了。本期视频到这儿也就结束了，下一期带你了解了解非洲第二大国家刚果民主共和国。